好久没说马六了哈，今天到家一台，这是2011年上牌的马自达6自动挡2.0排量，这台车是改款以后的马六，老的马六不是这个样子哈。这台车整体就过了一次户，所以整体保持的还非常好的，室内非常干净，机器非常干爽，2.0的马自达机器跑30-40万公里一点问题都没有，只要你保养得当就行。5AT 的变速箱开不坏，整个底盘都是非常紧凑，没有任何异响哈。然后外观来说，整个漆面特别好，特别亮堂，上手不用添钱，线条也是特别完美哈，整体看就是非常好看。然后前后没有任何重大事故，包括水烟火烧都是保你没有。感兴趣来看看车，话不多说，看一眼机舱。机舱这一侧的翼子板螺丝都是没有问题啊，后边还有机盖的螺丝都是没有问题，包括里边的内衬加强剂都是完好无损，包括里边的铁件部分都是完好无损。这一侧的叶子板，这个叶子板的螺丝有轻微的扭动痕迹啊，内衬都没有问题，可以看一下，都是原车的状态。里面的铁件，这个里边的这个技术稍微有铺点，大概有1厘米，也就那么1厘米的地方有点扳机啊，其他的都完好无损。纵梁和下边的梁头全都是原车状态，包括后边的纵梁都是没有任何问题，机器也是比较干爽，可以看一下。还有这一侧，这个机器的状态非常好啊，开起来舒适不错。室内保持的特别立整啊，整个前后排座椅都特别干净，织布的座椅跟新车的是一样的，很难得的。然后地板没有任何油渍、水渍、涉水，全都没有。挡把没有磨损，按键没有掉漆 ，CD 都有哈。整个这个方向盘看一下，也几乎是没有磨损。半自动的方向盘，整个仪表台了，非常好。后边看一下，轮胎几乎和新的差不多啊，前面磨损比后边能严重一些，但是后边的胎跑4万公里，前面的胎跑3万公里，一点问题都没有，上手不用换啊。整个后备箱的胶条下面都是原车状态，没有任何钣金修复和变形都没有。灯夹，这2个灯夹都是非常好，原版的状态。备胎槽都是和原车的状态完全是一样的，备胎几乎是没怎么用过。后尾板都是原车的状态啊。大的坠尾你就放心，肯定是没有。最后保险和检车同步到25年的4月份，买零手代步车找我。